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13寸 Pro 的第4代，故障是重启蓝屏不开机，这个是给第三方检测过，说维修不了，寄修到我们这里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是什么故障。经过我们测量哦，这个电源供电是正常的，硬盘供电也是正常的，它就是 CPU 没有输出。接下来我们来维修这个整个主板最大的 IC， 就是这个，维修这个 CPU， 这个故障应该出在这个 CPU 身上了。好，接下来看一下我们怎么处理啊。现在重装了 CPU， 现在可以开机了。这台机子已经修复好了，这台不开机的13 Pro 已经完美修复了，故障是 CPU 虚焊了，现在已经可以开机了。